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现在时间18:00，轻松聊时事，诙谐谈政治，欢迎收听子瑜生活2-3事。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今日子瑜生活2-3事，我是主持人张小博。今日咧吼，咱即我看到阮的导播咧笑，然后今日咱节目一开始呢吼，即、這个主持人真正是非常诶，即、這个爱讲这是健忘，还是讲无认真？不管哈，不管如何，今日应该一开始要喊听众朋友讲一声拍死啦吼。原因是因为我刚刚要来电台的时候，不小心把我的笔记型电脑放在骑楼的椅子上，然后我没有发现，所以我骑我都摆几楼位，这个高雄的石川路骑到咱的这个临安路70号，到咱快乐电台的时阵，我一看，哎呦，啊，我的电脑哪会无去？吼、哦、啊！我有一杯饮料哩，那柳橙汁啉到一半也无去啊！到底物件伫底呢？吼，我有足紧张，我紧他敲电话转去我办公室的同事，那个同事我甲讲，你帮我看一下迄、那个骑楼吼，走廊顶管有一个这个木头椅，顶管刚有一个电脑，捧个电脑啊、哦，有够难过啦！结果我竟然因为。真的是最近不知道是怎么样哦，可能需要一挂银杏吼，我们怎样咱这个电台这个新竹北港有咧，咱这个正国代吼，咱电国代港有咧卖这个银杏吼，我听讲伊有咧卖这个刷银那个粉，那我们怎样有银杏无？因为我的记忆力真正是最近衰败的非常的严重吼，随着这个选举的这个期间不断的在拉长吼，那随着那个大选的接近，我发现我的记忆力不断的在降低吼，今日是电脑，明仔唔知是啥物回，有可能无穿衫要出门啊。啊，所以直接吼，跟听众朋友吼讲一下拍摄。所以今日呢，咱这个那是有听众朋友，你是看这个脸书线上直播，吼，还是讲你事后到咱这个快乐联播网的这个 YouTube 顶管来看今日这部的重播，你可能看到我坐伫这个荧幕头前，啊，头前无电脑是用这个手机啊，吼，唔是我咧耍手机啊，是我看咧看今日的这个新闻啊。那当然，因为。我们有经过这个周末嘛，那周末也台湾有非常多的这个哦，全台湾大大小小的这个造势啦，所以相关的新闻其实我觉得也蛮重复的哦，就是说可能蔡英文告对啊，讲什么话啊，罗爱告对啊，讲什么话啊，都其实都性质都大同小异啦，你嘛知道讲。民进党可能因的做势，顶下可能就是咧讲啊，抗中保台啊，对不？啊，讲一寡就是讲，中国安娜路安娜的对啊，吼，这种差不多安尼，目前是没有什么新的爆点，吼。不过，找到一个新的爆点了。这个爆点我也觉得蛮瞎的啦，吼。是安娜讲这是一个爆点呢，吼，因为这个韩国瑜啊，吼，去环岛45天了后呢，终于回到了高雄。那当然，很多的网友就笑他啊，你韩国瑜回来高雄。啊，咱即阵拢结束啊！你倒来创啊！你是倒来放假的啦，哦啊！当然，想当然，我们也知道说，其实韩国瑜他回高雄吼，伊、哦、唔是要倒来接受这个议会即阵啊，吼，因为伊拢讲伊要请假选举选了嘛，吼、哦。啊，到底这个人要倒来创啊呢？哦，原来啊，这个韩国瑜伊是要倒来做势啊，因为高雄这边吼嘛有这个嘛国民党的立委要选啊，韩国瑜就倒来帮因做势。啊，但是呢，这个做事过程当中吼、哦，差不多是礼拜天中午的时候，他在这个冈山有一场造势。啊，就有这个网友吼、哦，伊就这个因为伊是住个大楼顶管的，啊，去年嘛有去上嘛，迄、那个三山造势，咱相信咱听众朋友拢知影讲，去年这个三山造势的气势，真正是足恐怖的对啊，规个拢是迄种，真正是寒流席卷全台迄种气势。但是呢，今年嘛，有网友为刚一个所在，就是因兜的窗仔口、窗仔门迄边啊，往下拍照，发现说哇，今年的这个造势立委，不知道是韩国瑜退烧了，还是这个立委够狼玩呐哈？这个造势的人潮好像就是不怎么样，就对了哈，人真的不多啊。这个造势的，我记得没错的话，记得国民党的李伟喜，记得副什么人啊？副议长，然后陆淑梅的查某囝啦，黄韵涵啦，吼啊，不管，但是讲吼，这个
这个就比嘿，刚刚搞掉公，哎，这次选举怎么韩国瑜的这个气势好像真的民调在掉？理论上叫韩国瑜的公欢喜公吼啊，这个蔡英文那边操作民调啊，怎么样，对不对？啊，一个要求啥？要求这个韩粉啊，是你接到民调电话吼，你爱支持这个蔡英文。其实吼，我刚刚一公这个物件哦，他其实是为了要怎么样？我刚刚韩国瑜就是要破这个局啦，啊，这个局是什么局？吼，不是单局的局吼，这个局他为什么要破呢？因为伊的民调就歹看嘛，啊，就歹看啊，这个总控机哈，我相信伊潘恒旭这个行销总监的头壳绝对会想到一招啦吼，规起你就把这个民调这件代志规个拔草，哦，你甲拔草了呢，哦，之后的民调，韩国瑜民调再怎么低，吼，伊嘛会当讲啥，伊嘛会当甲大家讲，嘿，拢是我的韩粉叫大家灌票的啦，嘿，唔是真正的民调啊，有无？哦，这是一个算是真巧的一种手法啊，但是我嘛唔知影讲到底有偌济韩粉真正会相信伊一句话啊，甲这个民调的定位哦，压起来讲我支持这个蔡英文哦，这我是唔知啦，因为讲吼，你总统支持蔡英文，但是迄个人。有可能伊这个政党票会支持这个国民党啊，但是现主席是国民党连这个政党票的部分拢输哦，吼，拢无讲赢盖济啦，伯仲之间，但是这个略为小输这样子。好，那我们还是讲回，就是说刚刚这个韩国瑜他要回高雄嘛，吼，伊要来帮这个高雄这边的国民党的立委来做势，啊，就一个走过一个吼，啊，尤其呢，伊走到这个小港这边的这个陈丽娜委员吼，他都要嘛有伊的风格嘛吼，到这个陈丽娜这边啊，陈丽娜伊是这个正是高雄的绕跑议员啊，吼，啊，这个议员伊要选这个立委嘛，啊，结果韩国瑜行上这个舞台了呢，啊，伊要讲话，伊就讲啥，哦，伊这个真有爆点啊，我头都有讲，我讲林进东这边的做势，讲话。拢差不多，阮这边就，咱今仔日就先卖介绍这个部分，然后因为我相信，即个听众朋友，你这礼拜六，啊，顶礼拜六啊，顶礼拜吼，你若是即个伫厝里闲闲无代志，你绝对嘛是走去现场，所以大家拢大概知影吼，即个规个即个氛围，然后拢是其实气势就好。OK， 但是即个韩国瑜呢，遭到即个陈丽娜伊的即个造势晚会顶管理讲啥，伊讲吼，高雄人会告诉全台湾，告诉全世界。高雄人的头脑已经清醒了。哎呦，等等，这听起来，刚刚不是韩国瑜的讲的话，这听起来刚刚是张小博讲的话呢。吼，啊，还有吼，韩国瑜又说了哦，韩国瑜说呢，如果你执政吼不好好执政，高雄人会让你下台。哎，这嘛听起来怪怪，这刚刚是公民割草啊，是这个把柄韩国瑜的人会讲的话呢？哇，这是到底是？韩国瑜良心发现哦，被悔改啊，还是讲伊是这个揢唔到这个演讲稿哦，可能幕僚揢到这个罢免韩国瑜演讲稿给伊嘛。因为头段两句听起来拢是啥，拢是反对韩国瑜的人的讲话啊。第一个讲啥，讲这个高雄人头脑已经清醒。第二讲啥，高雄人会让你下台哦。欸，这个到底怎么会是韩国瑜讲的话呢？哦，到底在想什么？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韩国瑜会这样讲啊。哈，那后来呢？这个。台湾激进在昨天晚上也发了一篇文回呛这个韩国瑜哦，这篇文就是下啥，一公吼连署书准备好了啊，那韩国瑜你准备下台了吗？怎么说呢？因为其实吼，甲大家听众朋友报告一下啦，其实韩国瑜昨讲的这两句话吼，一个让你下台，一个是高雄人已经清醒。咱听起来拢是啥？拢是一种，也是讲自打脸呐，吼，自己打自己脸一巴掌的这种言论。可是呢，其实。这个不是韩国瑜昨天第一次这样讲哦。其实韩国瑜呢，吼，伫差不多中岛的时阵，伊到林务去帮啥物人帮另外一个，这个嘛是国民党的立委吼，徛台的时阵吼，啥物徐庆煌的这个人，然后帮伊徛台的时阵吼，徛台桂林当中伊就讲啥，伊讲吼，蔡英文啊，明明就答应讲中央要出全部的这个高雄红线捷运延伸林园的这个经费，啊，结果呢，到选举的时阵，佮安那人来了，哦，人来了，当然就是讲这个讲北产，然后这个答应的没有说谎就对了，他说人来了，然后呢，这个韩国瑜就批评蔡英文说，吼，你不能选举的时候什么都答应人家，啊，选完呢，哦，就没有了，就结束了，吼。然后这个台湾激进党呢，吼，伊就写一篇文章伫网络顶管，吼，伊就批评这个韩国瑜讲，吼，这个韩国瑜讲这种话，吼，听起来是对于自己干过什么事情，好像了若指掌哦，有无？狼来了，咦，韩国瑜对高雄人的欺骗，啊，不就是狼来了？吼，这个韩国瑜讲啥？韩国瑜讲选前答应人家，选后就结束了，诶，
这个好像跟高雄市长有一点像呢，唔知影韩国瑜到底是咧讲蔡英文，还是咧讲伊家己啊？吼，而且呢，我底下要甲听众朋友来这个澄清一个问题，吼，就是讲，其实蔡英文伊并无讲要全额出资这个高雄捷运红线延伸林园这件事情，伊并无安尼讲啊。伊第一道讲，这个中央要出钱是伫对，是去年11月4号的时阵，伊来到咱的这个大寮这边，啊，伫这个拜拜的时阵，伊就讲啥？伊讲一句话，伊讲吼，赖清德的行政院跟中央部会，还有高雄市政府三个方面，咱会做伙来支持这个捷运红线啊，延伸到这个林园。蔡英文总统从来唔捌讲过讲要全额出资吼，这是第一点。第二，一定有咱听可能听众朋友你住伫林园这个所在，恁可能会问讲啊，所以这个到底是当时要来做吼？是安那到今拢无咧动工的对吧？我甲大家报告，是安那这个捷运红线到今要延伸林园拢阿袂动工的原因吼，是因为韩国瑜市府咧讲啥？伊讲爱开800万来做这个可行性评估啦吼。啊，当然这个可行性评估到今吼。阿未出来，这个进度到现在都还没有出来，所以说你要看到捷运动工，当然不可能，不然就违法，公务员就违法了。所以呢，现在捷运红线到园林到底为什么没有动？这个问题爱去问韩国瑜，不是去问蔡英文。所以今天你韩国瑜伊伫这个造势、造市场和造势，伫这张哈顶馆咧，每届蔡英文是人来了，好，讲伊这个大英人一大堆拢无做到。其实伊是安那，伊是引述这个错误的消息，吼，引述假消息去批评别人呐、啊。你看我这人，我告无，你个有无更小无，吼。而且呢，讲到这种什么承诺什么的哦，我就问大家啦，咱听众朋友应该拢知影嘛，高雄雄无名还是啥？爱情摩天轮嘛。韩国瑜之前有讲哦，伊讲十二月爱情摩天轮要来招商哦，今仔日十二月二号哦，我来看卖一下到十二月中，还是十二月底的时阵，这个物件到底会动工没？好、哦，根据他的说法是十二月要招商，明年好像是四月份的时候，每年四月份的时阵吼，要来这个开始来动工了吼。啊，到底会有还是无？哦，我相信是无啦吼。啊，到底哪有到时吼，那是真正有，我嘛是会伫电大家放上讲，哇，韩国瑜真正无跳票吼、哦，真正无跳票，这个爱情摩天轮要来去啊。啊，但是我嘛相信，这个摩天轮绝对唔是韩国瑜讲的，上面下当伫顶关安娜路安娜啦吼、哦，这个增产报国啊，啊是这个男男女女安娜的叫摩天轮呐、啊。那是不可能的代志，因为全世界无人做会出这种摩天轮。除非你韩导是啥物货，你神通广大吼，是耶稣在世。我看这个很难呐、啊、吼。那还有什么呢？还有这个南海挖石油啦、迪士尼啦、F1 赛车啦、赛马啦，我问一句话啦，对一个吼是有真正做搞的？无啊，拢无啊，做新闻尔吼。我甲大家报告啦，韩国瑜所有的证件其实真正有咧做搞，就是新闻的部分啦，炒新闻就搞。哦啊，但是这个实际上有没有不知道，那个就很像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咱国较早伫这里的科技业吼，有一挂科技公司因的升股票升就大差股票啦，但是你实际上家里面因的这个工厂内底，你有看讲人也无济啊，啊这个机械伊个设备嘛无咧，设备嘛无咧动啊吼，那你就知道说这间公司吼就是在炒股票。那韩国瑜其实就跟我以前待的那个环境有一点像哦，就是很多的公司啊，包括韩国瑜这种诶，就是讲。嘴啊，讲一大堆啦，但是实际上安那炒股票、做新闻、炒热度啦，但是实际上无物件。啊，其实这是高雄的这个脉络内底吼，咱就讲一句话，这个叫做坐吃山空。什么叫坐吃山空？就是讲你咧苏永前朝陈菊市府十年留下来的这种所谓的政治资本也好，高雄的基础设备也好，高雄的一些新的投资，他们在慢慢的这个资金进来、人才进来，或者是人才逐渐的在培养的这个过程里面，哎，韩国瑜去沾到了这些光，然后他说他是他的。但是这种你看嘛，韩国瑜来了，咱高雄敢有增加啥？有啦，我甲大家报告，真正有增加一寡物件。但是这个物件你听到绝对会喷火。这个物件是啥？韩国瑜起户开了4,480,000，买伫咱爱河边啊，某一个名人星光大道兼首映。好，这个首映就是讲伊有一个这种敢那水泥哦，这种空鼓力的物件啊，你用手甲安尼。
压下去啊，甲戴咧了，也有一个手印啊。你会当伫边啊写讲哦，我是金城武道史意哦，啊是什么阿诺斯瓦辛格吼、哦、啊。你那是写名称吼，黑龙不要紧，但是呢，顶管写一个韩国语，我来刚刚就有意见啦吼、哦。啊，当然这个正经是去吼，这个就是我的好朋友吼，咱三民区的这个议员郑梦如阿如啊啦吼、哦，这个新竹北因孙啊吼，因查某孙去爆料讲吼，这个工程款竟然要开153万呐、啊。要伫爱河边啊来起一个手印星光大道，啊，这个已经让人家很不爽了。吼，养工处花了153万，已经让人家非常的不满意了。结果大家刚知影，这个物件去往爆料出来了，咱新闻局长王浅秋，高雄市的新闻局长王浅秋，竟然出来讲，啊，那是规个宣传的一部分呐，吼，啊，这规个宣传有包括城市行销，包括车名车啦，吼，包括来办这个什么记者会、啥会，有诶无诶，加加诶，总共唔是153啦，是448啊，448万，搞一个跟高雄没有关系的星光大道，而且来艺人，无到这个高雄的艺人不到十分之一，其他拢是外地来的。啊，我问一句话，你这是要创啊？啊，我真正想无呢，你开448万步，这手印大刀，而且到今嘛有三个人的手印，你啊，一个是韩国瑜，另外一个是真真，个另外一个是一个名称蓝正龙啦，蓝正龙对。啊，所以看到这個我感觉足心疼，因为刚刚三个咱有过去吼修正的时阵，你也是有一种。打仗不是有人会被抓走，会有俘虏嘛？那俘虏他就会被，不是斗俘虏的俘虏啦，吼，是被抓走的那个俘虜，他就会被怎么样呢？被那个铁没有啊，削，那就削，用会去他夯啊，夯啊就削掉，也伫列新屋定管用起烙印，哦，就像那个感觉一样。韩国瑜把他的手印，然后就这样花了高雄人民的这个纳税钱，把他就是莫名其妙的把他放在爱河旁边，变成一个不知道为什么要放在这边的景点的时候，那个东西就很像一个。横空出现了一个滚烫的烙印，烙印在高雄人的身上哦。有人搞阿公黑，就是高雄人的伤口啦。那但是哦，我真的觉得韩国瑜这个人就是，如家的名言就搞啦哦。我是某一个程度认为伊无适合做市长，但是伊那是来做一挂一种娱乐性的一种哦，可能也就有出头诶，哦，跟这个潘恒旭来弄一种那种，来弄一些公关公司什么的，可能会很厉害。不过哦，这个。讲到这个案例，还是要跟大家说一下啦哦，就是说，韩国瑜今天回到高雄嘛，阿姨嘛已经跳过质询了，回到高雄他只为了选举，然后他说高雄人已经清醒了，他说做不好哦，那就把人家换下台。可是大家有没有印象？其实韩国瑜进前有讲过这话呢，一进前这个罢韩吼，今年就年中的时阵罢韩要开始的时阵，韩国瑜伊讲啥？伊讲吼，无需要恁来罢韩呐，那是做袂好吼，做不好吼，我会家己罢免我自己啦。他这样讲哦，吼，他说会罢免自己哦。啊，所以告进，你看韩国瑜诶，这个。那个什么执政满意度齁是全台湾最后一名对不对，那他也绕跑了，那在高雄的支持度你看很主席，咱的三造势也刚三场，人也没坐啊齁。所以你看整个都是一直整个都是做不好的这种代表嘛，整个很明显就是做得不好。那既然做得不好，那你韩国瑜到底要不要兑现你的承诺啊，不是做得不好吗？那你总该下台负责吧，不然对不对？你这嘛就奇怪，你不下台的话，那你怎么说得过去嘞？因为正经这些话拢你咧讲呀，其实也无人甲你逼啊，没有人真的没有人拿刀逼你，拿枪逼你说韩国瑜你要怎么样怎么样。但是你自己说过的话，那你就是要下台啊。那不然大家政治人物都说话不算话，这样也不对啊，对不？你现在搁啥？韩粉告进吼，搁底下讲十二月二十一号，伫这个咱文化中心这边要办这个罢韩游行的时阵。韩粉因想要伫这个凹子底公园这边办这个停韩游行，哦，那到底当天，因为当天我是真正欢乐啦，因为你讲吼，韩粉被，因为韩粉是就有攻击性的嘛，而且伊刚有看讲高铁站、火车头、捷运站，啊一大旁人拢穿国旗装，啊另外一大旁人可能是因为要罢韩，咱可能会压一挂标语，可能会穿一挂迄个身那个衣服嘛，啊衫顶管可能会写什么。我没投韩，不要怪我啊！哦，阿伯，什么？做个独立思考的人呐！哈，阿伯，那个上海宾馆写啥？高雄发大财啊！哈，写几挂这个标语。好，那如果说在活动会场，因为人很多哈，所以韩粉应该不太敢乱来。可是你若是讲好，今仔日一个落单的这种反韩的人士、罢韩的人士，走在路上，被韩粉攻击了，你真正是无法度预防呢。
所以我认为讲12月21号一天会非常乱啊，啊一天规个高雄的这些警察单位，可能必要的时候警政署可能都还要出面来做这个维安，要不然真的防不胜防。你讲主办单位哪有遐厉害？主办单位办伫这个。我诶，五福路嘛，文化中心要行到博二嘛，啊！你规路迄个往全拢科技工来做这个交通安全的维护，已经就是讲人力已经非常欠缺了。然后在这个情况之下，韩国瑜又要叫韩粉来到高雄来办这个停韩游行，而且迄工够有啥？迄工巨蛋够有这个500演唱会呢？哦，这不是业配，然后应该票应该拢卖掉啊！当天有500演唱会，然后你这样。就是高雄当天会是非常非常乱的一个情况哦，啊，我就欢乐了，我真正是欢乐讲哦，到时发生什么差错、哦，所以在这边主持人要特地的呼吁，就是我们这个霸韩的民众们、哦、如果当天你在现场遇到任何这个支持韩国瑜的这种不理性韩粉、哦、拜托打给两位这几个理性的高雄市民，做一个理性的公民、哦、不要跟他们有任何的这个语言啊，还是肢体上的这个冲突啦、哦、因为那是一记冲一接着冲突下去、哦、整个活动就会失焦，就会媒体，因为你知道有时候媒体对你来讲，因为他们压力很大，因为报几挂有收视率的敏感，所以对你来讲、哦、有冲突，他们就一定会一窝蜂的去报道。那这样整个活动其实本来是一个很安心的、很温馨的、守护台湾的安内几块内这个活动，啊，不然可能会变成身边韩粉加非韩粉的这些冲突。我刚刚安内就无三好了哈，因为某个程度上我们出来霸韩哈，我们还是要，当然霸韩很多很多理由嘛，很多的这个想法嘛，大家很多很多种想法，很多原因。但是我觉得最主要的原因哈，咱要强调的是啥？咱行家的无理性的人无同款了。我刚刚这是一个最重要的代志哈。OK， 咱第一段先公告家哈，请原谅我今天这个笔电没有带到，所以只能用手机我来跟大家来报道新闻。好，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快乐联播网，快乐狗狗屏97.5，快乐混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灯98.3，快乐配偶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世事多变，人生无常，有的人是为着亲情、事业、身体在烦恼，所有的烦恼在这里有一个最好的方法要跟你们分享，就是这张回向文。我们如果要分进前回向给我们自己的完成债主祖先，我们的心内会更加平静，免费跟你结缘。0733542333。阿乐，我想租车带家人出游，哎，你有好建议吗？那就找全球租车啊！全球租车是外交部指定厂商，全台专业副驾，各种车种，包含礼车、轿车、休旅车、大巴、中巴、小巴，全球租车公司应有尽有哦！哇，那实在是太棒了！我要赶快去全球租车喽！商务接送、旅游接驳、专业包车，就找全球租车。电话0783190378319037，8319037。阿公啊，我拄仔去路婆啊，今年有退税呢。哇，退袂少呢！厝内底两个囡仔所得税幼儿学前扣除额提悬到120,000，赚到一个小红包。也阁有降低学费贷款的利息，放宽慢缴薪水的限制，阮妹吼总算会当欠钱啊啦。嘿，厝内底买智能小家电嘛有补助哦。旧机车换新机车嘛是哦，唔干那有补助，也阁会当退税。咱嘛来换一台啊啦。好啊。哎，这是什么呀、啊？哦，你又提来的啦！讲长照就卡1966，社区中心有长照据点，后摆阿母吼会当家己甲电话语音去遐佚佗啊，足好个呢！哎，对啦，冰箱吼有阿姑种的白蜡，足好食的哦。政府哦，佮伊斗三工袂去美国呢。哇，真正是有政府熬做代志。来吧，让我们一起为台湾加油！广告由行政院提供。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一切真自在，关心土地咱的爱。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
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欢迎回来子瑜生活二三四这部时间，我是主持人张小波。我头拄啊呢有到咱的这个脸书直播顶馆咧看几挂留言啦吼。啊，好啦，有韩粉说我如果我这么在意韩市长的话，为什么不跟市府反映？那我是不知道你讲的是哪一件事情哦，两件事情啊，我头拄啊讲的就两件代志，啊两件事情一并回应好了。然后第一啦，高雄市政府开448万伫爱河边啊，要来盖这个星光大道首映大道的时阵，这个物件高雄市议会早就咨询了啊，怎么会没有反应呢？市府会不知道吗？这是市府做的，市府怎么会不知道啊？但是为什么要继续做呢？吼，你要问王浅秋，不要问我啊！吼，这是一个，这是第一件代志啦吼。第二呢，吼，第二嘛是另外一个，就是讲。潘恒旭知不知道挺韩跟霸韩要办在同一天可能发生冲突？知道啊，你听过潘恒旭的脸书吼，破案潘西喝恩恒西玉旭，然后潘恒旭对，你看潘恒旭的脸书，他早就有写了，他也知道要办在同一天，他也知道会发生冲突啊。可是潘恒旭说什么？他说吼，高雄的土地不是只有霸韩的人才有啦，吼，挺韩的人也有表达意见的权利啦。所以呢，潘恒旭也想要在同一天办这个挺韩啊。这刚是我的问题，这刚是我无欢迎无啊，高雄市政府拢知影啊，吼。所以你这个韩粉底下留言吼，你袂当怪我，唔是我无向市政府讲。是因明明拢知影会发生这个问题，但是因也要做，啊，敢是我的问题？哦，敢是我的问题？唔是吧？哦，应该唔是啦吼。OK， 来继续来甲大家报告，这个韩国瑜讲啥啦吼？今日韩国瑜来这个环岛45天回高雄之后呢，他接受这个友台吼，这个港都电台的，那是什么呀？慧兰哦。慧兰还是秀兰，我不记得。OK， 港都电台节主持人的这个节目啦齁。啊，在这个节目访谈里面呢，韩国瑜就说啦，他说呢 ,45 天土地请听之旅之后啊，他只有三个字可以形容台湾的现况。第一个字叫做闷。齁、哦、他说这个因为全民大闷锅的闷、啊、他说感觉台湾有一口气出不来，闷在那里。齁、哦、第二个字就是苦、哦、他说这个好多人过得非常苦，因为经济困难。另外呢就是茫然的茫，因为很多人都不知道未来在哪里、哦、感觉很难受，很像这个潘朵拉的盒子一样，有很多不好的东西出来。哦、我怕一下呢，韩国瑜说到这个潘朵拉盒子、哦、这就是他的一个较早的这个不知道是神话故事，反正就是西方有一个故事啦，就是潘朵拉的盒子听说是里面有很多这种妖魔鬼怪啊，就说不能给他打开啦，啊你如果是打开、哦、这个里面有什么瘟疫啦、哦、什么嫉妒啦、啊、什么就是坏偷窃啦、啊、贪婪啦、啊、这些这些不好的这些顽手全部都会造出来跑到世界各地作乱这样子。然后结果呢齁，这个主角啦齁，我不知道他是什么公主还是什么，他就把它打开了，然后里面这些很不好的元素就跑到世界各地作乱。可是还好呢，他在最后齁把这个盒子盖起来的时候，诶，希望没有跑掉齁，希望的这个元素还在这个盒子里面，代表说齁，诶，这个世界虽然说齁可能会必不好，但是呢至少我们还有希望，然后这是一个小故事这样。OK。然后呢，这个韩国瑜用这个举例嘛，他说潘朵拉的盒子一样齁，有很多不好的东西出来。我就在想说，你是不是在说国民党的不分区名单啊？因为真的很多很多不好的东西跑出来啦齁，什么叶什么的啦，吴什么的啦，本来还有一个邱什么的齁。我相信听众朋友都知道我在说什么人啦。不过呢，在这边齁，要跟大家聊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因为韩国瑜齁，他去这个45天环岛回来了，他说闷啊，苦啊，忙啊，三个字来形容台湾嘛。但是吼、哦，我在想，这个物件其实嘛，会当讲另外一个人。吼、哦，这个、人是啥物人呢？这个、人其实就是这个中国国民党的这个党主席吴敦义。诶，为什么是讲吴敦义呢？因为你也想讲，诶，小波啊，韩国瑜是在讲台湾的这个总控啊，对不对？那也是讲吴敦义。吼、哦，听我慢慢的诶来跟他解释了吼、哦。因为什么吴敦义会闷？因为一时上。伊是这个国民党栽培几啊十年的这个政治精英呐、啊，哎、啊、呦，过去伊唔是外省的这个血统嘛，伊是台湾，伊是本省人嘛，所以讲，这个人要伫国民党内底有出头吼、哦，他本身这个结构上、制度上跟血缘关系上本来就相对的比较不容易哦，这个是国民党自己的问题，这个不是你不能怪我吼、哦。啊，你讲小波你欧白讲，无，我无欧白讲，你看你定位先啊去往挂出来，因为伊不本土化嘛，
因为内底认证，这个郝柏村这些人无想要本土化嘛，所以应该这个李登辉挂出来，啊，变成这个深蓝国民党。啊，李登辉出来了，就因为有一个代理嘛，有无？啊，这是啥？这就是因的血统基因在作祟嘛。啊，国民党那这个吴敦义啊，你看国民党的血统栽培出来，像你啊，那讲政治基因啊，吴敦义、王金平、朱立伦，有无？这几个原底拢是国民党有可能会选总统的人，尾啊安那，尾啊变成讲一个。消失政坛17年，莫名其妙咸鱼翻身，从韩国游回来的中国人，叫做这个韩国瑜，哇，选总统啊，吴敦义就没希望了，没机会了嘛，啊，变成安那，变成一个浮选的配角，而且这个配角呢，越选越消失。你看今麦跟吴敦义的舞台无呢？你今麦看古爷这个台面上的政治人物，今麦变成朱立伦的声音，可能够比吴敦义更加大声，有无？啊，你有看，你如果是吴敦义，你心情敢会好？没有嘛，就是闷嘛，好。那为什么说苦呢？哦，很简单，为什么苦？因为你嘛在讲，这岛国民党，国民党伫去年这个九合一大选了后嘛，啊，这个韩国瑜赢啊，大赢啊，大赢了后，咱就证明一件代志，就是讲。中国国民党其实早就去予这个三民会，予共产党已经掏空啊！因为共产党过去伊要操控台湾的选举，伊必须爱透过所有的这中国、中国国民党的这代理人、这政治人物、政治头人啊！而且这个模式安那来的？这个模式是因为连任选输啊，变了后走去中国，要来做什么国共论坛、国共合作这些物件有无？为迄边刚开始入来，啊加上马英九8年的这个开放了，这些物件传播入来。你来了后，伫去年小英这个规个民进党大败的时阵，出现一件证明一件代志，证明讲中国早就无需要行这国民党的这台面上的大人物签合约，他们也可以直接影响台湾的地方选举、地方的庄脚。哈，这是咱去年得到的一个警惕。所以在这个里面呢，哈，国民党的不分区名单。他就放入了很多习近平满意的人选啊，阿伯你看叶玉兰，有无？啊，吴思怀，有无？完得够上，够秋意呢？几个军政系统，哦，啊，这个警政系统，几个是两岸这个两岸的熟人，所谓的买办秋意，有无？啊，这个名单是啥？这个名单就是可能刚刚就无一下嘛，这是习近平的这个名单，那被骂翻之后，理论上应该是名单要大规模的撤换嘛，结果没有，你有看到无？国民党的不稳固去防灭了后，等到是吴敦义家己一直提、一直提、一直提，退到接近这个安全名单边缘，甚至掉出安全名单了。如果你是吴敦义，你会不会苦？跟大家讲，敦义心里苦，但敦义不能说啊，好不好？这个真的是，你看这个名单明明的，大家拢知影讲名单就是干啊，就是这个韩国瑜的声音比吴敦义更加大声嘛。但是责任什么人要跟？责任是吴敦义爱跟啊。啊，你那是吴敦义，你别讲家己就衰嘛。好，敦义真的是敦义心里苦，但是敦义不能说啦。而且还有什么呢？而且在选举的过程当中，你看进韩国瑜的民调，今日上要求，好输30%，韩国瑜19%，蔡英文51%。这是彭国的民调哦，这是什么三明治哦，这是彭国的民调。好，那在这个情况之下，你不觉得吴敦义更衰了吗？因为吴敦义伊是安那，伊当初是伊要面对的是讲，旧的过去国民党旧的系统遐个人对伊的期待、对伊的寄付、对国民党的支持。这个当中，吴敦义伫转台湾安尼，比如讲，这个游说啊吼，啊，这个募款啊，结果韩国瑜只要出来讲一句话，啊，就落票；韩国瑜出一句话，落票，一直落票，一直归路，一直落票。啊，那票到什么会？包括就张善政这个国政配出来了，拍摄民调也好像没有增加到哪里去。哦，这个是非常惨的一个状况哦。所以你是吴敦义，你心里会不会苦？苦啊！你是吴敦义，你心里会不会闷？哦，超闷，闷爆了，好不好？那还有什么呢？还有一个忙。哦，这个忙就是。天苍苍，野茫茫的茫啊、哦、！OK， 为什么说他们忙呢？是因为这个也是同款啊。差不多今仔日吼发生一个有一个新闻啊，韩家军的一个最大代言人之一叫做谢龙介，哦，谢龙介某一件代志，他在呢找韩粉入党。这个有趣哦，为什么韩家军要在这个时候有动作？这刚是咧为着明年选举了，因为韩国瑜可能知影讲家己袂调啊，但是袂调了，伊要安那，伊要对吴敦义逼宫，伊要甲伊逼落来，韩国瑜有可能想要来争取这个国民党诶党主席诶这个宝座。好，所以今天这个谢龙介邀请这个韩粉入党，除了这个理由，我想不到别的理由了哈。那好啊，今天现在发生这个状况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讲吴敦义为总统好选人的这个位置拿落来。可能阁会阁继续为这个党主席的位置打落来吼。如果伊无话，按照国民党的规定，吴敦义是会当做到2021年的哦。
但是呢，如果选举大家嘛，怎样算计嘛？中爱五杰人违纪的败选负责啊！啊，前主席郭炳栋垮起来是总统被输啊！吼，如果这个情况之下，明明票不是吴敦义去掉的，明明得罪人的是韩国瑜，得罪选民的也是韩国瑜，可是吴敦义要不要报负最大的责任？欸，要呢，好，要呢啊！那这个党主席是不是快没得当了？好，党主席快没得当的时候，你是这个吴敦义，你会不会觉得嗯，好？这个嗯是这个意思，我有卖供了哈，你真的会觉得今天就衰了哈。所以刚刚韩国瑜说，韩国瑜说全台湾的人现在又苦又闷又忙，我觉得其实吴敦义可能也差不多，又苦又闷又忙这样子。不过哦，刚刚讲了这么多，你可能想啊，小博弄咧，这种是你的这个猜测啦吼，等下等下这个安尼开玩笑安尼啦吼，其实也不算是开玩笑哦，这个跟大家报告一下，今天哩吼，有一个网络媒体叫做上报，啊，这个上报吼，伊就写一个报道啦，他说什么呢？他说吼，其实这个最近几个月来啊，不管是中国那边的学者还是美国那边的学者，其实因为所有的学者吼，伊是逐个月可能逐礼拜哦吼，因都爱出来做几个所有的国情报告，因为咱台湾人有一个歹习惯啊。我们都会以当年的国际情势来讨论现在的国际局势，比方说什么？比方说亚洲四小龙，我就特亚南攻亚洲四小龙，包括这五位时阵小英买攻，我刚刚讲小英，如果我那个小英面对，我就准备跟小英攻麦克攻亚洲四小龙啊。虽然第二很主席，但台湾的 GDP 可能是亚洲四小龙顶管雄厚诶，哦，升这个攀升率是雄管，因为美洲贸易战韩国撩落呀嘛，但是咱无代志嘛，哈。但是呢，因为你一直讲亚洲四小龙的时阵，其实也看下到过去足侪在亚洲四小龙的时候，那个时候台湾的这个台湾是沿卡巴的迄个时阵，诶一挂人对国际的情势诶变换没有感觉的人，他们还会一直拿代工年代的思维来谈现在台湾的国际局势以及台湾目前的经济发展策略。但是咱起码就是不是要比亚洲四小龙啊？因为过去你也叫亚洲四小龙，是因为欧美的订单，伊抓两头放中间嘛，连安那一俩品牌甲生产，哎，一俩品牌可是歹势讲唔对，一俩品牌哦，啊，搁有这个销售。啊，中是啥？中是生产，一旦给亚洲四小龙来做，但是现主是咱世界分工就不是安尼啊！啊，所以既然咱世界分工不是讲美国人掠这个品牌加销售，啊，中给你代工的时阵，咱嘛台湾嘛确定咱无爱行代工的路线嘛，咱想要行品牌的路线嘛。既然是安尼，咱就无爱继续讲亚洲四小龙啊！我个人的看法是安尼啊，那是讲小英有在听吼，甲小英建议一下。好，咱继续来讲啊，就是讲咱台湾人其实有一个较无好的习惯，很喜欢拿过去的国际局势，比方说什么，啊，迄当初阿扁也要带动嘛失败，起码小英带动，那有可能成功？上甲你讲无可能成功。迄当初你敢会想着到美国会向中国拍贸易战？没啊，啊，但是现简直是咧拍啊，对不？迄当初克林顿为着要摕这个波音订单的时阵，向即讲要进入中国，跟中国所谓的积极交往啊，讲想紧积极交往，迄阵克林顿的政策嘛，好、哦、OK 啊。但是很主席，你有看到美国跟中国在积极交往没有呢？积极分手呢？啊，所以国际局势不断的在变的过程里面，我们当然也要不断的、哦、去每周甚至更快哦。咱咧讲的所谓的商品周期，就是讲你生产一个物件，很可能以前你一个手机啊，两年三年，但是你起码 iPhone 几年一支呢？哦，不是咱买一支，但是 iPhone 几年就升级一版嘛，对不對？哎，出一支新的嘛。所以讲这个商品周期，包括世界局势更新的那个周期不断的在缩短的情况下，我们在看国际局势的时候，有可能下个礼拜的张小博会打脸这个礼拜的张小博也不一定啊，因为一直在变，一直在变啊。我很乐意打脸我自己，因为我觉得国际局势只要是变好吼，对台湾友善吼，就算我今天讲的是错的，我也觉得 OK， 你知道吗？好，那就我们就说话说回来了嘛。最近几个月啦，吼，北京那边跟中国的一种所谓的遐两岸学者，包括着美国那边的这些所谓的战略专家，其实一直都在调整因所谓的两岸的这种论述。然后呢，这个论述吼，今天上报就报道，这个论述是什么呢？其实显示出吼，中国共产党已经开始在准备，如果小英会赢，韩国瑜会输的话，要来安那来面对刷落来台湾的局势哦，吼，这个物件是真趣味的吼。安那讲呢？伊讲吼，根据两岸知情人士观察，北京呐、啊、已经逐渐的露出准备接受民进党再次赢得总统大选的迹象，而且来奥吉固雄恐怖，奥吉固是啥？更明显的将对台工作重点放在来了哦，
放在选后的立法院，听好清楚哦，不是总统大选哦。对台工作的重点，伊现主席已经改做选后的立法院，以及三会，以及一个最重要的拉拢基层组织。安尼听有王立强案了没？有没有听懂王立强案在讲什么？王立强案最恐怖的是一个间谍吗？不是啊，是王立强案后边迄个所谓伊所讲到的基层的组织，所谓的八大渗透台湾的系统，到底有哪些人、哪些组织渗透的状况怎么样？你拢唔知呢？咱我记一下就好啊啦。咱高雄有一个立法委员，要选立法委员叫做王林娇啦，吼，嘛有买咱电台广告啦，王林娇啦，伊即马要来选这个美东这边的这个立法委员，对决这个邱毅嘛。但是伊去黄庆天，伊去黄冰钓三回，你讲怎样？伫网络顶观看到伊2017年，带这个中国什么工两岸工商什么交流团到中国那边去，这个相片。啊！伊记着伫迄边中国迄边的这个新闻写啥？王林娇说：“我们都是中国人呐、啊。”那当然，王林娇伊有解释啦吼，伊有解释，我就帮伊讲啊。伊讲伊解释讲，这是上面两岸一家亲是友善用词啊。我是唔知影讲，我是中国人是什么友善用词？有我是中国人，那你就去当中国人啊！你是不是友善啥？我嘛想无呢。哇！你写那袂当讲哦，我是台湾人啊，我跟中国的朋友友善，我感觉就好个啊，无啥无好啊。但是你要友善，写啊友善到最后你要跪下去。你为什么要跪中国，然后说我是中国人？我就唔捌啦啊！哦，所以这个物件，这就是所谓的基层渗透啊！这就是所谓的基层渗透啊！这个物件到底够有偌济？咱真正到尽吼，拢唔知呢。但是很主席中国一点啊，在我们还在对于现状的这个环境不了解，而且感到恐惧以及害怕的时候，中国已经在进一步的布局下一次的选举了。这才是中国厉害的所在啊！你咪想讲哇，小博你这个电台啊，一个少年人安尼，看起来讲话很快，然后好像有一点绕道理什么的。可是你知道吗？中国比我还会讲的，可能台语还比我好的，几个百万人呢。伊迄因遐少年人可能，比如讲好，我是大学毕业了，我做工课啊，过了一段时间，我才开始从事政治嘛。中国人唔是呢，伊是为可能为读册开始就培养所谓的政治精英呢。而且因的一趴就几个百万人啊呢。咱这代少年人现主席会当讲这物件，会当讲台言，也当用台语讲这物件，人咱有几个，其实无讲拍歹听也无几个呢。哦，咱是要安怎比？这是足恐怖、足现实的代志啊！好 ，OK， 因为时间的关系，讲上久啊，咱先休困一下，进几个广告。广告之后，我们继续回来分析这个中国哦，接下来他要来怎么来布局台湾的国会？好，咱进几个广告。快乐联播网，快乐狗狗频97.5，快乐婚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东98.3，快乐配偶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师父，老猪不行了。八戒，只要保持恒心毅力，一定可以到达天竺。阿弥陀佛。哎呀，师父，你的马！哦，大师兄，师父别怕，我们有全球租车。哦，是何道理？全球租车提供商务接送、旅游接驳、专业包车，还有轿车、礼车、休旅车、大巴、中巴、小巴，绝对比师傅的马儿还要厉害哦！有全球租车，到西方取经也不难。全球租车公司0783190378319037。儿子啊，现在许多毒品借由零食、饮料、香烟来伪装。而吸食安非他命、大麻等二级毒品更是严重的犯罪行为呢。不止这样，如果从国内外买进火麻油、大麻籽油等可能含有毒品成分的产品，可能涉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这些学校宣导都有提醒呢。反毒新世代，幸福下一代。以上广告由法务部、教育部食品药物管理署提供。乖孙呢，我讲抱一个。乖
唔通我孙仔讲咱的口气臭摸摸。食蒜头、食咸、食薰、食酒，造成口味重，一定爱用剁手香齿膏，甲嘴内油草洗好掉，嘴齿又香，清气袂了困，口气袂过臭毛毛。剁手香齿膏，齿香清气，口气好，孙仔上爱护你抱。空八空空八九三八九三，空八空空八九三八九三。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一切真自在。关心土地咱的爱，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无限精彩，快乐联播网。欢迎登来子瑜生活234，我是主持林张小波。OK， 我们刚刚有讲到今天上报的一篇报道，就是这个北京当局已经在准备，如果韩国瑜落选之后，2020的这个国会啦，因为之前咱就伫这部有甲个大家应该啦，我印象当中我甲大家提醒过啦，嘛不是讲提醒哦，卖这个有点太拽了，不好意思，不是提醒，就是有跟大家叮咛哈，再三交代啊，吼，看，哦，这个事就拍上，反正就是我真正是一直咧甲大家讲这件代志，哎，这个物件不是要甲大家讲，哦，我足够啊，我拢预知，我拢先知，不是啦，是因为这个物件足恐怖诶，哦，如果能让更多的人知道，更能够提早解决、提早预防，那当然更好啊，对不对？我们又不是说希望大家都这个生病了再来看医生哦，预防绝对胜于治疗。啊，但是呢，北京这边来讲啥，一讲吼。北京虽然已经准备这个让准备在准备韩国瑜拿起输以被安娜的地方，但是呢，这个不代表北京接受民进党政府哦，吼，这不赶快哦，吼，这不代表北京就同意民进党政府来接警哦，而是怎么样？而是北京决定了绕过执政当局，将重点放在国会以及基层组织。然后呢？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对于来共夹干单，北京他们想要超越两岸的政党轮替，主导两岸的关系哈。什么意思？意思就是讲，对北京来讲啊，因为你很主席当国会的两大党嘛，所以你总统唔管安那算，还送错路黑不可怜啊。你唔管安那算，可能就是阿伯国民党执政，阿伯就民进党执政，阿伯就。我是不认为柯文哲或者选总统啦，不管安那对北京来讲啦，伊无想要阁继续安那，因为你的执政党执政吼，他就有这个政控制稳跟控制的不稳的这个问题嘛。因为咱台湾讲简单，我们台湾这边也有一些疑虑啊。我们的焦虑是什么？我们的焦虑就是，今仔日国民党执政的时阵啊，我内欢乐刚来变中国人。啊，今仔日民进党执政的时阵，那欢乐啥？那欢乐国民党刚来登来吼。所以我的意义用起来，那我们要消灭国民党，就是因为。不管今天国民党执政还是民进党执政，你的问题都会是担心国民党，只是担心一个是不是担心会卖台，一个是担心他会不会回来嘛？啊，所以今年起来，我们为什么不一次把它弄好嘞？对不？还有刚刚啥？你去看完医生，医生给你三天份的感冒药，你吃了一颗之后，哦，你就想说啊，那有吃就好了，我接下来就不把它吃完了。为什么感冒药要给你三天？啊，就是因为你要继续吃下去啊，你要把它吃到好啊，有没有？啊，有的时候是医生要先投药，也要先气功，你是不是因为这些症状，他先对症下药，先试。那如果三天后你还是没有好，那他可能就再开另外一个处方先给你嘛，齁。这个医学常识有点困难，我大概最深就讲到这边，好不好？总之呢，这个比喻就是要跟大家讲，齁。你那是明明都知影讲，你今日帮感冒，这个感冒的这个症状叫做中国国民党。啊！你除了看医生、吃药啊，你给我什么方办法？你没办法了嘛？你没有不要跟我讲说什么，你要跟感冒好好相处。讲个麦，什么叫做跟感冒好好相处？你如果说就是跟感冒好好相处，蛮好笑的。不是感，你不能跟感冒好，因为感冒就是一种病状，你就是要把它治疗到好。你要做几个正常人，你要活活泼泼、快快乐乐，不要流鼻水，不要打喷嚏的，能够去户外活动嘛。那怎么会有人觉得说哦，我们今天哦，只要有取得这个平衡，比方说有一个人说蓝绿重开机，三党不过半，干什么？三党不过半，所以你要跟国民党好好相处哦。那你这样还说你是深绿？哦，我在讲谁？那田中平有可怜嘛？怎样了哈？这样子这个人就不是深绿。那同样的啊，今天中国国民党在台湾的时候，我们有这个疑虑啊，有剩金尼小英酸屌跟安娜。
小英选掉了，中国国民党阁就无滴个嘛，嘛是滴个啊。咱伫2016年小英气势上好的时阵，迄当阵偌济人，我甲大家报告，你即卖会当去掀起了2016年，因为脸书吼。脸书都会有那个，就是过去的一些那个什么，那个叫什么《动态时报》的那个可以回溯去查啦。大家去查一下，2016年到2017年，多少人在那边说国民党已经倒了？包含你现在看到台面上有些政治人物跟一些上面说下面社运导师啊，有一挂 NGO 的领导者啥会有讲这也得罪人，但是我刚刚今天就想起，我一定要讲，多少人说国民党已经倒了，然后多少人现在被国民党打趴，多少人现在被国民党打到无路可退。国民党已经倒了，做梦吧！国民党已经倒了，国民党不会倒，就是因为这些人太早就说国民党已经倒了，就是家人一直在误导群众啊。民进党上败的时阵是阿扁啊，被就阿扁啊被下台的，是讲准备交接马英九的那个时候，那个时候惨的比2016的国民党还惨。那个时候民进党都没有倒了，你跟我说国民党会因为这样倒掉？你跟我说国民进党单靠一个党的力量就可以击溃整个威权国民党？不要闹了、哦、所以2016年的教训是什么？2016年的教训就是国民党不会因为这样就倒掉，所以熬到如果说这倒了，因为蔡英文现主席民调赢很多嘛、哦、如果这倒选举了还有人跟你说国民党已经倒了，我跟大家说只有两种可能，第一这人认同中国共产党跟国民党吃下来，第二这人在跟你骗、哦啊、还有第三就是这人是笨蛋，好、哦，这两是笨蛋。如果以后再有人跟你说国民党已经倒了、哦、你就跟他说你是笨蛋吗？怎么可能会倒啦？好，那继续回到刚刚我们讲的这个报道哈、哦，这个报道里面其实就提到说啊，其实民进党啊，哈、哦，这不是我讲的哦，因为达到五两个嘎公小博，你好像都在这个吓民进党的支持者呢，哈、哦，我没有吓你们。来，接下来这个念给大家听哈、哦。虽然呢，他说齁，虽然民进党对国民党的不分区名单发动全面攻势，但是呢，国民党的第一基本支持者，第二北京借由央视等海外频道有这个舆论工具声援齁，显然怎么样，足以将这些有争议的人送入国会。欸，这个才是很恐怖的地方吧。咱有一寡听众朋友吼，你若是讲最近有咧看这个 YouTube 啊，还是讲这个一些 LINE 的那个社群什么的吼，其实你都可以看到，慢慢的有一些频道是开始在讲中国的好话呢。比方说前两天吼，咱有这个听咱电台到底做呀几个草莓姐吼啊，这个已经真是就极其难的。啊，这个草莓姐就传一个截图吼啊，伊讲吼小波，你有咧讲电台吼，你甲大家讲一个这个消息啊，就是 YouTube 顶管。给一个网络媒体，这个网络媒体新闻叫做每天电视，然后这个美是美国的美，然后中天的天，每天电视，你若是去网络顶管查，你就看到了。啊，这个每天电视是什么用呢？啊，这个每天电视其实它的效果就很像2018年选举那当阵的这个中天，吼，就是大刚等下跟你讲韩国瑜好棒棒的对啊啦，吼。啊，还有啥物会，就是讲伊会报一挂美国那边啊，吼，咧放这个华侨啊，要这个支持韩国瑜的一挂新闻，啊，还有直播。我甲大家报告。五个啦，这是几个就算啦。拍摄这种的频道有几啊，可能几啊百，可能几啊百啊。韩粉不是一个上面自发性的团体，伊上厉害就是讲伊是几个产业链，哦，伊是有可能有一个人咧上节目，后边可能几啊十几个，即个每可能一个手机在录影完之后，他可能交给某一个团体、某一个行销公司，他就把它做成很多的影片，然后就去发送。那个是系统性的网军哦，那个不是说哦，这我就介意听这个子瑜生活234哦啊，今日听到袂歹，我啊顺手按个分享，和阮朋友哦，迄不是迄个概念哦，迄个叫做自发性的支持者。但是韩粉因厉害的所在，就是讲因后边是几个系统性的。哦，系统性就是讲有人操盘的啦，有人咧专门咧做啥做啥呀？那种的渗透吼，其实才是我们真的是防不胜防的东西啦。啊，而且你要怎样讲，家的人哦，我们是讲就是讲家的国民党家有争议的立委，其实都已经确定明年哦，他就是要进入这个国会里面去了。那既然他要进入国会的时候，如果有其他的人会当你要改安那改，你要小拍就来小拍，你中国人我跟你拍袂使哦。啊！你中国人要卖台湾，我袂当甲你拍吗？大家讲，我印象，迄当阵记得郑南榕哦，他要打这个朱高正一巴掌的时候，他讲过一句话，我觉得蛮，他说：“我代替台湾人打你一巴掌啊！”我有跟他讲，因为
进前有一段时间，咱台湾有足侪学生伫学校内底舞即个连侬抢嘛，对不？好，阿布加连侬抢了，是不是中国观光客、哦、中国的留学生，他们全部都跑去破坏？哎，当时我刚刚就奇怪，现在台湾人无啥生气嘞。但是后来两个月了，同款的代志发生伫即个南韩的时阵，哇塞，南韩的学生一个精嘞，南韩的学生直接去打那个中国学生嘞。啊，当然，阮这不是要鼓励暴力，但是有一个最重要的精神是爱讲，今仔日伫国际顶端，台湾人的这个呐喉，我们的喉咙都已经被中国给锁住，让你讲不出声音，发不出声音，甚至不能呼吸的时候，咱是生气的。但是现主席已经来到咱的境内，来到国境之内，来到咱的台湾，来到咱的学校内底，来到咱的公共范围内底啊。伊阁无爱互你讲话，伊阁无爱互你支援香港人的时阵，咱刚刚未生气嘛？好、哦、啦，我们难道不会生气吗？我刚刚就奇怪，绝对那我看到我绝对甲惊落啊！看是你要甲我过还是安那？我刚刚 OK 啊，我为着台湾人甲你惊啊，我互你过来啊。那我刚刚这个物件是足自然的，因为你要保护台湾，你势必要有一些牺牲嘛。那我觉得如果今天。哦、如果今天真的有这些人让亲们打好了安娜啊，去黄金，我刚刚双手赞成、哦、因为我讲完吼，我去甲听下中国人讲，我去黄哥，我都不要以后我的囡仔，我的小朋友、哦、因为怎样？因为爸爸当年没有站出来反抗中国，所以我的小朋友要上街头去被烟雾弹丢啊！哦，这是一个你起码保证以后有可能后悔的代志、哦、当然。不是鼓励暴力啦，但是我真的觉得，当你被逼到无路可退的时候，反抗哦、喔、是你唯一的武器。所以咱现在讲控中，不是讲哦，这个中国按照咱没该咩呢，不是啦。我们要在很多的方方面面的这个事情上、喔、生活的一些生活的一些态度上、喔、表现出我们抗中对抗对于中国这样子哦，甲咱欺负，甲咱打压，请济公咱高招来咱国内哦，甲咱的这拿哦缩掉诶哦，这些行为我们要发表出，我们要发出我们的声音啊。好，那今天这个跟听众朋友说声抱歉，因为笔电真的是弄丢了，所以今天用手机主持啊。那这个明天就会把笔电伸出来，请大家放心哦。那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我们先晚安，拜拜。